车上还装载了很多的一线需要的物资，包括防护服啊、N95口罩、帽子、手套，还有消毒的一些东西。我们到石家庄的主要工作就是积极的配合那边的同志进行转运工作，然后如果途中病人需要一些救治啊，包括吸氧或者是紧急的一些抢救，我们都可以在车上进行。